大家早安，今天是10月30号，第三天，然后准备要去福建道河。这里就是福建道河大社的入口。走过高耸华丽的楼门之后，便可以看到外拜殿。屋梁上的石者，也就是狐狸，可以说是雕得惟妙惟肖啊。这里就是本店啦。这边就是祭场鸟居，那我们就准备进去啦。这边就是千本鸟居啦。说到千本鸟居，从背面看的话，上面有刻字，上面会写着商会组织、公司或是个人贡献者的姓名和建造年份。除了是对神明表示敬意之外，也祈求商业或是事业繁盛。然后今天因为是礼拜天，所以非常非常多的人来这边，对，基本上是极爆满的状态下，穿过千本鸟居之后，就会来到奥社奉拜所。这边有很多狐狸会马，可以在上面写下姓名、住址以及愿望。写完之后，就可以挂在红色祈福板上。继续往上前行，就会来到雄鹰社。刚从千本鸟居回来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的穿搭。今天穿的是一件黑白色的韩式偏高领设计的长袖衣服，然后搭上一般偏薄的西装裤，然后腰带。Peloton 的鞋子 ，Fog 的包包。就我们现在要从这边，在这边，大社这里，东出的。
站来到了宇治，就是最有名的就是抹茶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然后前面就是平等院的入口，然后大家要进去平等院。就是传说中的凤凰堂。这个就是刚才我们从旁边进来的凤凰堂的侧边。就是一路沿着我们刚才在这边一路走过来，然后从看到它侧边的样子，就是它侧边的景色。我们刚才从这边一路到过来这边。我回来宇治车站，下一站要去大阪。到大阪，然后目前是在新斋桥这边。道敦窟离我们去的景点还有一小段路。要买吃的，这你要吃什么？哪一片？便宜。然后还是来大阪金斋桥来买这些零食，特地从宇治坐过来，坐了两个小时有吧？应该有，应该有。今天其实还蛮热闹的，在天。还都很行。那个就是俗称中的大阪的标志，那些人真的超多。
这边就是大阪道顿窟知名地标固力鬼跑跑男。到十一楼。晚上逛了新斋桥商店街和道顿窟，晚餐则来到了一家名为手把优喜的荞麦面店。我点的是鳗鱼饭套餐，分量来说非常足够，因为除了主食，饭还有面。不过如果是要评论美味程度的话，还有很大的进步空间。